同学看一下，这个是我们的回归模型，模型啊，这是 model regression model。这个 model 的可控制的部分，这个是不可控制的部分。所以我们把整个 Y 值啊，我们拆成这两部分来看它啊，可控制的、可写成为方程式的那一部分，是你给我一个 X 值，我就还你一个 Y 值的，那部分是可以控制的，很清楚的，那部分甚至可以说是理性的。可是 Epsilon 这一块是非理性的，那块是看情绪的波动，看运气的好坏。啊，看外边的对你产生什么影响，那个是没有办法解释的。那一部分我们把它称它叫什么？它叫做随机变数。然后我们说它是什么？说它是常态分布。我们说它的期望值是零。我们说它有个变异数，它的变异数呢，你每一个位置沿着那个位置的那个 x 的线一上来的话呢，那每一个 x 值所在的那条线上面摆动的幅度，我们说它都是一样的。我们是用这个模型，注意哦，模型是什么意思？模型是人定的，谁能够说你的模型正确与否啊？你的模型是正确还是不正确啊？谁定的？是我们理论学者定的。我们定出这样的模型目的是什么？目的是要来解释Y 为什么有些 Y 会出现在这边，有些 Y 出现在那边，可是冥冥当中还有一个某一个关系，还有一个自变数 X 跟 Y 之间有一个这样的关系，就是说这些点呢在变化在摆动之余，它居然还有一个沿着什么样一条线的上下左右在做摆动啊，它是为了解释这样的一种关系而发明的这样的一个模型出来的，啊，那刚刚我们都做了这样的说明了。那我们知道呢，重点在于呢 ，beta 1不等于零，这是重点。beta 1不要让它等于零。beta 1如果等于零的话呢，你的 x 就不存在了，不在模型里头。那么为了检验它到底等于不等于零，我们刚刚讲的 t 检定，我们紧接下来要讲另外一个检定。叫 F 检定，对象通通一样，都是为了检定 beta 1等不等于零。现在你做 F 检定的话呢，你的检定统计数 test statistic， 我们说现在为了做这个检定，我们找了另外一个检定统计数，先前的检定统计数 t test 的检定统计数，我们说它是 t 是 v1 除以 sv1。然后去跟 t 值啊 n 减二个自由度，自由度是跟这边的小 s 有关系，去跟做比较。这是 t 检定 ，f 检定呢是另外一个检定统计数，这检定统计数是拿 MSR 当分子，拿 MSE 当分母。MSE 我们知道 ，MSE 是 SSE。除以 n 减二 ，MSR 是 SSR 除以什么？除以它的自由度。各位同学 ，SSR 长什么样子还记得吗？我们在讲什么？你立刻马上脑子要反应，不能说、啊、我等回去再看，不能这样子啊！你马上 SSR， 你马上想到什么？回归线 ，Y hat 是回归线，对不对？至少它是回归估测线嘛，对吧？回归估测线减什么？y 吧，取代的 y， 啊，马上现学，马上就要会了，除以这平方。那各位同学看，戴帽子的这个东西，在目前这个题目，因为是简单回归，简单回归我们的自变数只有一个 x y， 所以我们的系数只有两个，一个是 y 截距，一个是斜率，是不是有两个？叫 b 零跟 b 一，所以这边的自由度有两个。那 Y 八有几个 ？Y 八只有一个耶，二减一。如果哪一天啊，像下一章我们谈那个多重回归啊，
的时候呢，我们的 y hat 就不是只有一个自变数而已，我们的自变数可以是变成怎么样？一个、两个。那我们用一个符号，说你可以到P 个，你有 P 个自变数 X1 一直到 XP， 或者说你有任意个，你可以任意多个，那它前面的系数就 BP 啦，是吧？第 P 个，第 P 个 B， 第 P 个自变数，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是多重回归的时候，它的自由度就变成多少个？这边不是二，这边变多少 ？P 加一，因为你有一二三一直到 P， 所以 P 个还在加一个，所以它的自由度变成 P 加一减掉一，所以那个时候的 SSR 的自由度就是 P 个啊 P 个。那因为现在你是简单回归，你的 P 等于多少？P 是自变数的个数，现在简单回归自变数有几个？简单回归自变数有几个？不就是一个而已吗？简单回归自变数是一个，所以 P 用一来取代它，所以一加一，所以是二减一，自由度只一个，所以 SSR 自由度只有一个。在现阶段来讲的话，否则的话应该是 P 个。啊 ，in general， 它应该是 P 个。那现在简单回归的 P 是等于多少 ？P 等于一，所以是一个。那所以这个东西啊，它必须要去跟，它是一个 F 分布，所以它必须要去跟 F 一 n 减二 alpha 去做比较。这个由于这是双维检定，二分之 alpha。这是跟二分之 alpha 做比较啊，不是 alpha， 是双维检定。那这个检定是从何而来的呢？同学看一下，他这边修改一下，628页最上面是四至二十一那个式子，它完全归一边，所以你的发生行为错误几率全部归给右手边啊。因为你的 MSR 除以 MSE，MSR 都比 MSE 还大啊，不会让它比较小的情形，所以所有的错误通通归到右手边来，所以整个 alpha 放在这边，不会因为有可能放在左边，所以就让它是一半啊，通通都在右手边。这边留意一下，这边是 alpha 啊，不是二分之 alpha 啊 ，OK。因为这边的来讲的话，你找个回归，你 MSR。去除以它的值一定是大于一的啊，不会是小于一的，通通是右手边，右位检定。好，解释一下为什么是当检定统计数，你知不知道？我跟你讲啊，这个跟你还记不记得我们十三章我们的 F 检定是什么？是不是 MSTR 除以 MSE， 对不对？我们那时候说为什么它是检定统计数？检定所有的 mu 都相等。所有的谬都相等，那代表所有的分布、所有的常态分布都是重叠在一起，就是这个概念。那为什么它除以它可以当作有重叠或没有重叠的检定统计数呢？因为 MSTR 如果是重叠的时候，这个算法跟这个算法两个都是 sigma 平方的无评估测量，所以如果它的值比 MSE 还大的时候，代表说呢，这一定是有不重叠的情况下，才会使得它这边去计算它的 TR 的时候 ，treatment 的时候，算 MSTR 的时候，才会变得很大。所以，如果你出现 MSTR 除以 MSE 的比值很大啊，或者大到某一个程度以上，你一定会怀疑，一定是 MSTR 啊，会那么大，一定是不重叠的情况下，所以就是你可以。拒绝 H0 的时候了，那么这边也是一样同样的理由，就是你 MSR 跟 MSE 啊，都可以当作 sigma 平方的无评估测量。也就是说，如果 H0 为真的时候，哎 ，H0 为真是什么意思？现在 H0 是这个，
H 为真什么意思？H 为真的意思说你这条回归线是什么线？是水平的线哦。 X 不起作用哦。 H 零为真哦。 Beta 1等于零哦。 Y 就等于 Beta 零哦，是这个意思哦。水平线的时候 MSTR 是什么东西？各位同学，如果你的关系线是 Y 是在这边的话，你的 treatment不是 treatment, regression 是 y hat 减 y bar 啊。 MAC 是什么？ MAC 是 yi 减 y hat。 所以如果是水平线的时候呢，你因为你线是平的啊，关系线是平的，所以你抽到的值啊大概是这样子。然后呢，你看这里头的点跟通过了这个线呢、不要忘了这个线是水平的，所以这是线回归线，跟这些点之间的误差是像我现在所画的这个样子。然后你的 yi hat 去减 y bar， 各位同学 ，y bar 是穿过这些点的 y 的坐标的平均值，在 y bar 是大概是在它下方不远的地方。那 y hat 是另外这条线，这条线是 y hat， 下面这条线是 y bar， 假设是下面，它有可能在上方。所以 y hat 减 y bar 是代表这条线上的点跟下面这条线上的点之间的误差。那这个是线外的点，是这些点跟上面的这条线之间的误差，那就是这个。这两个量都是 sigma 平方的无偏估测量，只有在水平的时候才是这样。非水平的时候你就分出胜负出来了。我跟你讲，非水平的时候你画一条啊，非水平是什么一回事？你看，非水平的时候，如果点是这样子，非水平的时候，这个是 y bar。这是 y hat， 这个是 yi 减 y， 啊，啊，现在画了一个小段一个小段的一个线段的差，是点跟回归估测线上面的点之间的差距。这部分是什么？这部分是这个，是 MSE 的那部分。那哪一个是 MSR 的部分？是 regression SSR 是什么？是用 regression 这条线上的点去跟 y bar 之间的误差。各位同学，你看这多大？所以这些比较大的像的那个长度呢，是回归线去跟 y bar 之间的误差。那显然呢，你看看这个 MAC 的概念呢，这个地方是 MAC 的概念，这个地方是 MSR 的概念。 MAC 的概念是环绕在这一条回归估测线上，这个波动，这个变异。 MSR 是什么东西？是环绕在这一条Y bar 的上下的那个波动哦，而这个波动是谁带给他的呢？是这一条线，蓝色的线跟红色这条线所产生的这么大的变动的，可以看得出来吗？蓝色的线。对不起，黑色的线跟红色的线，黑色线是这样的，黑色线是这样，这两条线是这样子的，这条线跟水平的线之间的差距，你看是不是这么大？这个概念是 MSR 的概念，环绕在这条斜线上面的上这个左右的波动的东西是 MAC 的概念，这两种不同的状况。
可以分得出来吗？概念是不一样的，哪一个比较大啊？哪一个比较大 ？MSR 比较大嘛。所以只要一有斜率，斜率非零的话，这个线非水平的话，两个的胜负就分辨出来了，说分辨出来了。所以你的 V1 只要不是零的话 ，MSR 就会开始放大 ，MSE 仍然保持它原有的风貌，这个比值就会放大。除非你是水平的，水平我刚刚解释过了。水平的话呢 ，Y 坝啦，或是你这个回归线呢，通通都是呈同样的水平线，然后两者很靠近，所以两者之间难以分出胜负出来，所以比值约略跟一差不了多少，这样懂意思吗？所以如果你一发现它的比值变很大，你一定会想说，哦，那一定不是水平，那一定是贝塔 one 不等于零，所以你就可以拒绝 H 零。一发现它的比值约略差不多相等的时候，你就会发觉哦，那一定是贝塔 1等于零比较居多，这种成分比较多，所以呢，你的 H 零就不会被拒绝。所以 F 检定走的路线完全跟 T 检定不一样的路线，可以分辨得出来是两个的方法了吗？啊 ，T 检定跟 F 检定，它背后的逻辑是这样的。那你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先前呢，我们讲说呢，你十个连锁的那个披萨店，他们算出来这个值我们发觉，大家看一下，在628页这边一样可以做出它的 ANOVA table 出来啊 ，ANOVA table 一样是，好，大家看一下 ，sources 呢，我们还是一样的，regression error total regression 叫 SSR。error 加 SSE， total 我们叫 SST， 啊 ，SSR 的自由度是 P 减一 ，P 减一就P 加一减一就是 P， 自由度是 P， 现在是一个 ，SSE 是 N 减二，自由度 SST 是 N 减一 ，MS 叫做 MSR。那叫 MSE， 你 F 值呢就是 MSR 除以 MSE， 这是它的自由度，它的所谓的 ANOVA table。回归分析完以后呢，我们一样可以把它所有的数据整理成为个 ANOVA table， 跟我们在上一章谈实验设计的时候一样有它的一个 ANOVA table。 那么这个题目628页最底下14-6那个表里头就把呢 SSR 啦是14200啦， SSE 是1530啦，这两东西把它相加啊，得到一个 SST 啊，那的自由度呢 SSR 是一个啊， error 呢是8个，那是怎么来的？n 减二，现在 n 等于十，十减二是等于八，所以一加八等于九，然后分别的 MSR、MSE 呢都可以算出来，然后这个 F 值呢比值是74.25，这么高了，你看它右手边 P value 就变得非常的小，很大的 F 值，那当然它 P value 一定会比较小啊，非常小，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呢，这个F test 的这样的一个结果。那么先前呢，我们谈 T-test 的结果呢，同学看这边没个电脑的报表，带各位来看一下一个地方一个电脑报表。好，同学看一下640页呢，大家看一下14-10，我们看一下640页的14-10的那个报表。regression equation 60+5乘以 POP population。那么这条线是回归估测线，所以它右手边写 estimated regression equation 是回归估测线。那么底下呢就有一个 predictor 呢就是你的自变数。那自变数这边除了包括 POP 之外，还包括 constant， 把它那个常数的那个贝塔零也把它写进来了，当做一个 predictor 啊，这是在报表上头做这样的处理。那么右手边就是 coefficient， COEF， coefficient 65
分别给你呢 ？Standard error coefficient， 各位，9.226是怎么来的呢 ？Standard error 9.226原来就是，还有底下那个0.5803 ，Standard error coefficient 那就是这个。先前我们讲的 SB1， 还有一个 SB0。啊，所以像9.226就是 SB0， 就是 B0 的标准差的估测量。B0 的标准差 ，B0 本身是个随机变数，它一定有标准差。那它的标准差按理讲应该是什么呀 ？Sigma B0 啊 ，Sigma B0 的意思是什么 ？Sigma B0 是对 B0 去取变异数。开它的根号，就是 B0 的标准差的意思，它是这个意思。但是这个东西它有 sigma 平方不知道的问题，所以它的有出现 sigma 地方必须要拿 S 去取代它，所以它还要再加以估测。用什么东西估测？用 S 放进去，把 S 放进去以后，会产生出这个值出来。那 SB1 就是我们刚刚讲过了，你本来有 sigma 除以这个，那你看这边有标准差，整个 B1 的标准差是这个样子，那因为 sigma 位置，所以又拿 S 去取代它以后，啊，那不就是它的标准差 B1 的标准差 B1 的标准差的估测量。那为什么跑出估测量出来？就是因为你 sigma 未知，你要弄一个东西来取代它，用 S 小 S 的取代它来当做估测量。所以 SB1 和 SB0 分别算出来的结果是9.226跟0.5803。那右手边那个 T value 是怎么来的呢 ？T value 就是 B1 除以 SB1， 同样的 B0 除以 SB0。那因为常数项我们不重视它，常数项管的只是它的截距，它的 Y 截距，啊，都远不如呢它的这个斜率啊，就是管 Y 跟 X 自变数之间的关系存不存在的那个贝塔 1， 远不如那个贝塔 1 来的重要。那个贝塔 1 呢，主宰的是某一个自变数应不应该放在模型里头，所以它的重要性非常重要。所以你看看 B1 除以 SB1 或者 B0 除以 SB0， 这个就是什么？就叫 T 值。T 值呢，就是这个报表那边所显示的。你像那个 6.5 是谁除以谁除以谁？是的，左手边 coefficient 60除以 9.226， 得到 6.5。然后呢 ，coefficient 5去除以 0.5803， 得到 8.62。所以这个 T 值是这样来的。希望各位同学可以看得懂啊，这个报表。然后这个 T 值出来以后呢，它顺便帮你算出它的 P value 出来。在这个题目里头，你的常数项或者是你的 X1 的那一项啊，它们的 P value 都非常小。那意思就是说，你都可以拒绝它们的 H0 啊。就 T test 来讲的话，上面那一行的那个 H0 是什么？是 beta 0等于0。下面那一行是的 H0 是 beta 1等于0，这两个都被拒绝了，都被拒绝，因为 P value 都非常小，会看吗？看懂吗？你知道每一行都给你一个 P value 啊，两行的 P value 都是非常小，就是代表两行所分别对应的 H0， 一个是 beta 1等于0，一个是贝塔0等于0，这两个假设都被拒绝。啊，这个报表希望同学能够看得懂。然后底下那个 ANOVA 分析表啊，刚刚也讲过了。然后中间那边有个 S 是 3.8293， 那个 S 是什么 S 啊？是大 S 还是小 S？ 那是当然是小 S 啊，现在只有出现小 S 而已啊。小 S 是什么东西？标准差，谁的标准差？很好 ，MSE 的标准差。啊，所以你如果你不知道 MSE 等于多少，你不相信你拿那个 SSE 现在是多少？同样，你从这边这个报表中可以找出 SSE 多少吗
SAC 是多少？现在告诉我，谁会 SAC 从报表中你可以找出来，告诉我 SAC 现在是多少？1530，很好。那小 S 应该等于多少？它右手边一个191是什么？是 MSE 吗？是1530去除以左手边的 degree of freedom 吧。所以你得到191是 MSE。MSE 开根号191开根号不就是 13.8293 吗？就是小 S 了。啊，这个报表这样去解读它，然后那个 F 值啊是 74.25, 啊，它的右手边一个 P value 也告诉我们了，是吧？啊，可以做这样的理解。那先跳到后面这边来看一下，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一个东西。除了我们对 Beta 1做假设检定之外， Beta 1也可以帮忙找出它的信赖区间。Beta 1的 confidence interval， 各位同学，我们看，我们以前说 mu 的信赖区间，我们说 mu 的信赖区间是 x bar， 它的估测量加减估测量的标准差，估测量标准差我们可以这样写，啊，估测量的标准差乘上 z 二分之阿尔法，这是 x bar 的标准差。x bar 标准差我们习惯是写成为是根号 n 分之 sigma 乘上 z 二分之阿尔法，啊，这我们上学期在谈信赖区间的时候，现在你谈的是 beta 1，好。X bar 是 mu 的什么？无偏估测量，点估测。谁是 beta 1的无偏估测量？点估测 B 1，很好 ，B 1加减这个地方是 X bar 的标准差，所以这边也应该放 B 1的标准差。哎 ，B 1标准差我们知道了 ，B 1标准差是什么？没有没有，那什么 sigma b 1 sigma b 1我们先前有讲过 sigma b 1是等于什么？ sigma b 1是什么？ sigma 去除以 是不是这个？你去看一下。去看14-17那个式子，啊，然后乘上 z，sigma 不知道用什么东西取代它，用 s 取代它，就不再是 z 了，变成什么 t， 然后取代者的自由度是 n-2， 所以它跟着变成这样子，所以它的信赖区间是这个样子。同学，你看一下，那信赖区间在626最底下那地方有谈 confidence interval for beta 1， for beta 1的信赖区间它写成为 b1 加减 t 乘上 sb1 我们都会算了， sb1 就刚刚的报表来看的话是 0.5803、啊，然后加减就可以得到了这个信赖区间，啊，这很快我们可以理解。所以回到我们刚刚的 computer solution 14-17那个地方，同学可以读到我们像640页这边，你看到最底下它也给你在 ANOVA table 的底下有一个 interval estimate， 看了没？现在看640页，640 page 最底下 predictive value for new observations， 回到629页这边来，这个地方呢告诉我们回归的一些基本概念啊。来看一下底下呢是14-17那个图，现在你去取若干样本，点在了坐标，那这个平面上头显示这些点出来，所以你就去找回归线了。你找的回归线是这个样子，回归线估测线，这个回归估测线呢是没有错的啊，就在这个范围之内，你发觉呢
这些点告诉你 Y 跟 X 之间的关系应该是这条直线关系，所以你就认为说呢，以后我如果有一个新的 X 的点在这边的话，假设叫 X1，它的 y 应该是多少呢？哦，它的 y 应该就是 v 0加 v 1乘上，这比较叫 p 好了，乘上 xp。它的 y 值应该是在这边，所以你估测回归线保出来的结果就是你可以去估测它了，可以估测 y 的值，对不对？所以你看 y 的估测量，你估测 y 应该在这边，看起来好像没有错。可是我告诉你，这个地方在提醒我们说呢，真正的 y 的值啊，很有可能是在这边的。你看那估测差这么多，十万八千里，所以这边在提醒我们，事实上你在做回归的时候呢，你要了解呢它的真实的关系很有可能像红色这条线，它是一个非线性的一个关系。可是你为什么跑出一个线性的一个回归线跑出来，你也看起来是没有错。问题是在哪里呢？问题是说你所找的这些点，这黑色的点只是其中某一个段落某一个区间当中的这些点，你做出来的这条回归线也应该只能够用在这个范围之内的估测。假设你有一个 X 在这边的话，你估测在这边 That's fine perfect。 可如果你在外面在这个范围以外的点在这边，你找它的估测线，透过估测线找出它估测量，它的点应该在这边，可是真正的点应该在这里，是不是有误差？这边误差太严重了，你估测在这边，可是真正的在这个点的 y 的值应该在这边，你看有这么大的误差啊。所以这个地方只是告诉我们什么？你说这边的故事告诉我们什么？不要把回归线的结果无穷放大，你以为它可以无穷的使用，对不起，你能够使用你要保守的使用，你要去追探你原先会构建出这条回归线的那些观察点，它的范围在那个范围之内你使用 That's fine， 超过那个范围使用你就要非常非常小心了，因为很有可能真正的关系是像这样的红色的非线性关系，那你以为你不明就里，你以为它是全部都是直线关系，所以你就这边也可以用那边也可以用，你可能会得到非常错误的一些结果出来，这样懂吗？有没有听懂？就是在629页这边所讲的东西 OK， 这告诉我们这样的东西。好吧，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个地方。